这个讲一下，你看，这个风箱机是这里是也是一样，这个气源，八毫米的气源，那这里是开关，这个是开，这个是关，然后用的时候就把这个电源打开。箱子，然后就是说这里可能是前面有一个，应该有一个输送线跟这个对接的，然后箱子放在输送线上走过来以后就跟着触发这一个开关了以后，它就自动进去了。这个就封好了，整个箱子就封好了。